这是 Alice 李台湾为 LibriVox 所录的台语唐诗。第44首《列女钞》，孟郊作。我同上台乐，鸳鸯会相戏。征夫贵顺夫，下生亦如此。波澜洗不去，妾心孤精髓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